你真的很想要的东西会变成你的，但是你真的不想要的东西也会变成你的。如果你想要避免一些坏事情发生到你身上，那唯一的方法就是Hello， 我是 BB， 今天想再继续跟大家介绍这本书，这才是吸引力法则。想再跟大家分享里面的几段话。这本书呢是吸引力法则大师 Abraham Hicks 写的书。我大概是在2012年左右就认识了 Abraham Hicks， 那时候我先看了秘密电影，然后我去书局里面一直找吸引力法则相关的书，就找到很多 Abraham Hicks 写的书。我平常呢就会带着他的书走到哪就看到哪，非常认真的学习吸引力法则。那个是10几年前的事情了。他也有很多影片可以在 YouTube 上面找得到，通常是 Q&A 的形式，就是下面观众会问问题，然后他就回答。这本书里面就有很多 Q&A。今天想跟大家聊，就是说我们常常会看到很多不好的事情啊，发生在这个世界上，一些不好的新闻啊，那这些难道是我们自己吸引来的吗？那 Abraham 是说呢，你对于某件事情的关注只会让它变得越来越强大，因为你对它的注意力会激发了它的震动，所以吸引力法则就会回应它所发出的震动。那时候呢，大概是双子星大楼被攻击了不久之后，所以很多人就会一直去看一些劫机的新闻，或者是很害怕劫机。他就说啊，计划劫机的人会让劫机的想法越来越强烈，但是害怕劫机的人也会让这个思维变得更强大，因为透过你的注意力，你不想要的东西也会得到力量。其实啊，有很多想法比较清楚的人，他们不想要负能量的人，他们是连劫机的新闻都不看的。那些负面的新闻的确会让事情变得更不好，因为会有越来越多人会把注意力放在不想要的东西上面，就越来越有可能创造出他们不想要的东西。不管你想不想要，你注意到什么东西，那样东西就会受到你的吸引。你真的很想要的东西会变成你的，但是你真的不想要的东西也会变成你的。如果你想要避免一些坏事情发生到你身上，那唯一的方法就是不要去想这件事情，不要把你的思维、注意力都投注在这件事情上面，因为思维一旦开始的话，就会随着吸引力法则越来越强烈。例如说，你在报纸上面看到抢劫发生的经过，如果说你只是看了一下，平铺直叙的把它看完这个经过，没有什么强烈的情绪的话，那其实你不会马上吸引到抢劫这件事情。但是啊，如果你去研究、去了解很多的细节，而且你心中有非常强烈的情绪，很生气啊，很怒啊，又跟别人讨论，然后你又有更多的情绪，那么你就会把抢劫这种经验吸引过来。真的是要非常小心哦。当你看到受害人的数字统计时，你会觉得哇，人数怎么那么多？因为呢，有相同的想法会刺激着相同的人，有很多人都会因为这些新闻受到很大的情绪刺激，那就会吸引到更多这样的事情，所以受害者人数会持续攀升。而这些新闻又会让你察觉到，哇，抢劫怎么越来越多啊？你的注意力又会一次又一次的放在抢劫上面，在想这些案件的时候，你的情绪就会变得非常的激动，那就会吸引这些事情的到来，变成一个负面的循环。新闻的警讯反而提高了人们被抢的可能性，难怪你们会得到那么多你不想要的东西，因为你们的注意力大多都放在自己不想要的东西上面。我们建议你，当你听到可怕的案件的时候，你要说这是他们的体验，不是我的选择。然后就 let it go， 不要去想你不想要的东西，请专心的想着你想要什么，因为不管你要还是不要，你想什么，你就会得到什么。吸引到负面的事情，这个我自己也有体验过很多次，所以知道他讲的完全就是真的。你如果去一直 focus 在这些负面的事情，然后一直去想，一直去研究，跟别人讨论的话，其实就更容易让这件事情发生。像我之前有一阵子就会看到鳄鱼吃人的新闻，是在佛罗里达州比较多，因为那边有很多鳄鱼。那有些人会不小心掉到沼泽里面，然后就被鳄鱼吃了。然后看到这些新闻，真的觉得很恐怖、很害怕，我有非常强烈的情绪反应。可是呢，我又一直去研究它，我又一直上网去找，一直看杂志，看还有没有其他的吃人的新闻这样子。一阵子之后，没想到我家附近竟然就有人养鳄鱼了，而且还在我家附近的公园遛鳄鱼。我真的是超傻眼的，因为我不是住在佛罗里达州，可是竟然就因为我一直看这种鳄鱼吃人的新闻，就吸引到我家附近就有人养鳄鱼，真的是太扯了，太扯了。
其实我之前几个月啊，我觉得蛮低潮的，心情很不好。那一方面是因为跟家人有一点小吵架，是我的错。那另外一方面呢，我那时候比较悠哉悠闲一点，我就会无聊就看 LINE，然后 LINE 就会很多新闻跳出来，然后就会忍不住点进去看，然后看完一个就看下一个，看，就一直看。我就花了很多时间在那些负面的新闻上面，心情真的会越来越不好，常常觉得一整天都非常的昏暗，很不入的感觉。事后回想，我就会觉得啊，不应该花那么多时间在那些不好的新闻上面。所以现在呢，会克制自己，不要去看赖的新闻，跑出来呢也不要点进去，就是装作没看到。那现在我会觉得心情比较好一点，所以希望自己可以不要再看那些无聊的新闻了。其实我也不太能理解为什么有些家长要给小孩子看一些很恐怖的卡通，例如说柯南啊或金田一啊那种杀人案件，还有一些之前很流行的卡通，我有点忘记叫什么名字了，是咒术回战吗？好像不是，也是4个字吧。我觉得真的是不要给小孩看那个。我自己小时候也看了蛮多那个卡通的，可是因为小时候不懂事，有什么就看什么。外面有更多比较正面的卡通，为什么要看这种 focus 在杀人上面的？你 focus 什么，你就会看到更多类似这样的东西。你可能社会新闻，你就会看到更多的谋杀案。那小孩子因为看久了那种卡通，他可能就会觉得，谋杀案好像很正常，好像一定会有。他对这个世界的想法就会有点不一样，他可能会觉得说，这个世界会有谋杀案是很正常的，因为他从小看到大。当然我看到别的小孩子在看这样的卡通，我也没办法去阻止他或什么的，因为他家长就在旁边嘛，我也不好意思说什么，因为我又不是他妈妈。只是我会觉得，有这么多很好的卡通，为什么要给他看这种杀人的嘞？那这就是今天的分享。昨天的影片呢，我也有介绍这本书哦，这才是吸引力法则里面的其中几个段落，在这边可以去看看哦。那我们下次再见喽，拜拜。